在加拿大有一种房子叫双拼，广东人叫它麻屋，英文叫 duplex，多伦多管它叫 semi detach，相当于两个房子是挨在一起的，共用一面墙，有左右形式的双拼，也有前后形式的双拼，有的双拼还带有地下室，并且把地下室做成了独立出租的单位。在温哥华东区，地下室带独立出租单位的双拼至少是150万起步。如果是左右的或者是前后双拼两套一起买下来，那么至少是300万起步。如果换一个地点，这样的两套双拼，每套双拼上面三个房间，下面两个房间，两套双拼全部加在一起是10个房间，4个厨房，价格只有89万9，你会感兴趣吗？下面我们就实地去看一下，房子建于2023年，到现在还不到一年的时间，位于爱德蒙顿的 Parkdale 小区，走路不到3分钟就可以到达公交车站或者是地铁站，周围还有许多便利设施和公园。这是一套前后双拼，大门上写着号码，前面是一和四，后面是二和三。由于三和四目前有租客，所以今天我们分别去看一号和二号，现在我们就到了一号出租单元的门口。一号出租单元包括1楼的厨房和2楼的3间卧室。进门之后，向右就到了厨房的位置。经过厨房，就是去往楼上的楼梯。由于租客刚刚搬走，所以房子并不是非常整洁。但是由于是2023年的新房，所以你能看到地板、厨房的橱柜以及电器都是新的。这个双拼最大的亮点就是每个房间都有自己独立的卫生间，所以每个房间都可以在互不打扰的情况下享受自己的生活。这是洗衣房，楼上的3个房间共用1个洗衣机和干衣机。下面我们去看地下室的出租单位。2号出租单元位于1号的后方，进门之后直接就是厨房和小餐厅。可以看到厨房的橱柜、台面、电器以及地板都是新的。这是一个半地下室，和1号出租单元有一道门相隔，平时可以锁住。2号出租单元共有2个房间，跟楼上的房间一样，每个房间都有自己独立的卫生间。这两套双拼合在一起一共是10个房间，只有89万9。想了解更多，请与爱德蒙顿老杨团队李庆斌博士联系。